外面风大，带着细雨啊，大风细雨。下了一夜的雨啊，风也大，雨也大。我把车边站给收掉了。我的老家37度、38度高温啊，开着房车真好啊。来到北方，这温差就这么大哦。这边很多海鸥啊，这风大还是有点冷啊。这一觉睡到马中午了，现在10点多了。看看这些海鸥，不怕人啊，我就走到它边上，你看，前面是东方第一村商业街。昨天这边停满了车，我把车停到这边。今天这边啊，就前面有2辆车，停在这里清静啊，无非多走几步路嘛，是吧？现在下雨啊，我们到前面商业街看一看。这边停车场车还是比较多啊。东方第一村，我们走进村里看一看。见到这边是伏牛石雕，有很多游客在这里照相，到里面来看看。我昨天过来以为一眼看三国就在这里面，哪知道这边啊就是一个商业街。你看上面许多海鸥啊。东方第一村啊就是帆船村，其实这里面没有什么看点啊。我过来就是看一眼看三国，下雨了，我在这里就稍微看一下，就准备离开这里了。看看这海鸥还是蛮有意思啊，不怕人。回房车吃个午饭就走了。现在中午11点半了，饭在电饭煲，菜搁微波炉热了。现在游客也多了，这边停了许多车。还有辣椒酱。雨也下大了，我也该走了。都收拾好了，门窗也关好了，就出发了啊。这商业区这么多人啊，我不知道前面一眼看三国人多不多啊？车子能不能停得起来？我现在还是个问号啊。先走啊，看看再说。这前面路挡起来了，是不是不给过了？我也停下来看一看。图们江前面就是朝鲜。一眼看三国，在哪看呢？前面一个塔看到了吧？它的右边是俄朝铁路，就看那个俄朝铁路。它的左边就是看俄罗斯的汉山镇，在这边左边。一眼看三国是要买门票的，自己车也不能进去，就坐这个中拉车上去，70块钱门票。但是战友们用军人优待证是可以免费进去的啊。这是一眼看三国的门票，但是要交7块钱的交通费。车已经过来了，在这里排队，1公里多点啊，7块钱公交费。然后一眼看三国就在这个塔上面，你看这底下有多少游客，我要带你们上去看一看啊。就上这个塔也要排队，你看排了这么长啊。然后给你们看一看这多少人，我要从这里开始排队。在塔下图们江对岸是朝鲜，先给你们拍一拍朝鲜啊。小朋友。哎呀，这个就是朝俄铁路大桥，已经排队1个多小时了，才排到这个位置啊！看前面有多少人，终于进来了。这个电梯要排队，爬楼梯不要排队，我就爬楼上去了。这是7层，一共是11层啊。这是11楼，上面就不可以上去了。但是这个在这里看，隔了一层玻璃。我现在是在10楼室外平台，11楼上面隔了一层玻璃，不好看啊。现在我带你们拍一拍，一眼看三国。这边是朝鲜俄罗斯铁路大桥，然后这边是我们国家的哨所。再往东边，这边是俄罗斯。俄罗斯那边看不清楚，再拍一拍朝鲜，看不到人啊！我在想，我们这边这么多人，朝鲜那边1个人都看不到。
下楼了。固边强国，振兴中华，祖国在我心中。我从安徽的铜陵一路北上，到吉林的珲春，上面是黑龙江了。这一眼开山国，你们看我视频没看清楚，我自己都没整明白。你看这多不容易啊！下这么大雨，这个坐车排队，到塔山排队，这回去还要排队。山都湿了，现在下午4点了，赶快要找个地方露营啊！这辆车太多。现在外面一个是下雨，再一个就是4点多了，不能走得太远。我是往市里走啊，宜春市里走，沿途能找一个乡村也好啊，然后就是边境线也行，找个地方露营下来。这边是中朝边境线，能找到露营的地方我就露营下来了。这个是中朝边境线里面一个广场，但是这里我没看到车啊，上面有很多监控，我怕这个违规啊。哦，这不对，不能停，我走。我今晚就露营中朝边境了，只要有停车的地方啊，房车就是我的家。这边是圈河口岸，今晚我就露营这里了。圈河口岸，这边是朝鲜，我房车就停这里了。这边也是一个免费停车场。户外旅行也累啊，一眼看山国，排队排了将近2个小时。这回来你看要做饭了，用移动电源把饭煮上了。这牛肉啊还没吃掉，还有2块，否则的话我要吃俄罗斯的牛肉了。然后这个辣椒炒肉片，这边手撕包菜，晚上就这个菜把它烧一烧。国境线图们江边啊，风大，烧好以后啊，这个侧面上还把它收掉，否则的话把它吹坏了。烧菜了，蒜子、包菜，加盐、鸡精。菜籽油、肉片、蒜子、辣椒。辣椒炒肉啊，就是要用油把辣椒煎一下，这个时候不能摆酱油啊。像这样辣椒基本上煎熟了，倒入生抽、盐、葱花。好，就按照这个步骤啊，炒出来的辣椒一定好吃。饭也好了，菜也好了，外面冷啊，就在房车里面吃了，灯开开。这外面风大，带着细雨啊，大风细雨，毛不黑桥啊。就是旅行锅碗瓢盆，这就是我的露营生活。这3个菜啊，必须要加个辣椒酱，4个菜啊，真要整4个菜出来。辣椒酱，有用处的，3点黄瓜。这个有边就有防，有国才有家。我今天去一眼万山国啊，我看到边防哨所，我是最激动。其实边境线还有个部队哦，这不能拍。看到军人，看到军营，这才是我今天爬到11楼最有收获的，是一种情怀啊。我们曾经也当过兵嘛，战友们，敬你们啊！现在珲春这边冷了，珲春和黑龙江交界嘛，后面我可能就要进入黑龙江省了。敬你们啊！下雨了，外面很冷的，让我关一下啊。牛干掉了，还有半杯酒，喝掉吧。让我吃点饭了。这个珲春一眼看山国也看了，明天啊，我还想在珲春再待一天。
或者是朝鲜族村庄，或者是混成市里。好，战友们，我们就明天见啊。